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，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。过去这个礼拜呢，中国年度政治重头戏两会盛大登场。两会的相关报道呢，每年3月都会占据中国和国际媒体版面。它包含了人大、中国人民代表大会，还有政协，也就是中国人民政治协商会议。但你知道吗？两会都有台湾代表。其中，人大的台湾代表团可以投票表决法案，甚至审核包括国家主席在内的高层人事任命。这些台湾代表是怎么来的呢？他们代表谁的利益？而两会又为什么这么重要呢？我们先播一首饶舌歌当开场。中国官媒新华网加上中国好声音的5强选手，在两会前夕合推一首英文饶舌，歌颂傅志侯啦、登月啦等各种2018年的中国成就。这首歌要唱给谁听不太确定，但至少凸显两会是重大政治活动，需要炒热气氛。而现实生活中，2000多名全国政协委员，将近3000名全国人大代表涌入戒备森严的北京城，准备开上足足半个月的会。其中呢，在人大有13人组成的台湾代表团，理论上代表全台2300多万人参与中国的决策过程，但他们的名字一般台湾人应该听都没听过。这些台湾代表是怎么来的呢？中国宪法规定，全国人大代表应该从各省、自治区、直辖市和解放军选出，但台湾代表当然不可能在台湾选啊。那根据现行办法，其实是从在上面这些单位的台湾省级人士互相协商选举而产生的。那么今年与会的13人几乎都在大陆出生，唯一例外的是在台北出生长大的陈云英。他的前身比较有名，是1979年在担任连长的时候，从金门游泳到厦门投共的前世界银行首席经济学家林毅夫。翻开今年13名台湾代表的简介，就会发现不少是所谓台盟或台联的成员。不要跟台湾的台联党搞混喽，台湾民主自治同盟和中华全国台湾同胞联谊会。前者是包含中共在内的9个中国合法政党之一，后者则是同乡会。那本质上其实都是出于统战的目的而成立。那不论是不是属于这2个组织，台湾代表团过去提出的议案，也多半跟定居中国的台湾人有关。所以当上人大代表很厉害吗？根据中国宪法，人大是国家最高权力机关和立法机关，有修宪权、立法权、监督权、重大事项决定权和任免权等等。国家主席、中央军委主席、国务院总理这些最高官员都得由人大选出或同意。那前面说到政协也有台湾代表，政协的角色又是什么呢？简单说，并没有立法、创制、复决等等权利，而是一个咨询机构。政协集合了各领域人民团体和各政党代表一起商讨国事，给政府施政的建议。例如，今年就有几名全国政委提案，赶快启动海底隧道工程，打通从2008年就计划好的京台高铁的最后1里路，把早就已经衔接北京和福州的高铁进一步延伸到台北。听起来人大和政协的影响力不小，不过在实务上呢，不论是人大或政协，基本上都由执政的共产党主导议事。毕竟全国人大跟大部分的国家的国会不一样，每年只开会10几天，而真正经常运作的常委会主席呢，固定由中共党中央政治局常委担任。更不用说，绝大多数的人大代表和政协委员也都是中共党员，因此很少展现独立性。例如，人大表决法案或人事案的时候，就经常出现全票或超级高票通过的现象，被外界批评流于形式。甚至呢，民间还流行一段顺口溜：党委说了算，政府算了说，人大说算了，政协算说了。
既然党意往往决定一切，为什么外界还要这么关注两会，尤其是人大的各种决策呢？一方面是因为前面的决策过程不太透明，往往要等到人大表决这最后一关，外界才会知道重大人事和政策真的通过了。那另外一方面，领导人在两会期间的发言，尤其是国务院总理的政府年度工作报告，也很有指标性的意义。例如呢，中国对台政策虽然可能只占了短短200-300字的篇幅，却会成为媒体关注的蛛丝马迹。另外，以今年来说，中国制造2025这一项大计划，在工作报告中呢，却是完全消失，就被不少分析认为是在美中贸易战的压力之下，北京当局不得不调整经济策略。国际大风吹，我们下周见。补充一个冷知识，有一位人大代表申纪兰，从1954年的第1届人大开始，连任了13届，从来没有落选过。今年已经高龄89岁，还是坚持出席。2010年，他公开表示，当代表就是要听党的话，我从来没投过反对票，结果就顿时引发了广大的争议。